伫咧年尾，台南社区大学的台江分校有办一场台江宴来社平安念歌诗。料理班的学生和老师呢，用在地食材做出这台江的新菜色。另外，作曲班的这个学员上台表演，用母语创作歌曲，唔那传承文化，也甲台湾过年气味吹倒转来。放感情落去，甲歌唱甲真有感情，佮烧脑，互大家听甲耳啊啪啪啪。这阵边境会头60岁时代，唱的拢是因家己写词谱曲的作品。长期来，台南社大台江分校拍拼发展一村一标一乐团，嘛开作曲课程，通互人来学习为故乡土地写歌的技巧。到代拢总累积700条歌。会当写家己的生命故事，嘛是会当写咱所看到的。外口生活的时阵，拢讲国语，重新了解台南我的故乡，学习家己的语言，作曲的时阵来表达家己的感情。一句一句安怎写，一个音一个音安怎写，安怎若词填入去啊，好安尼，大家人这种方法，安尼慢慢啊做，大家人能做出好听的歌。这场台江宴主要要写平安，见证200单圆满。桌顶澎湃食物，拢是料理班的师生研究出来台江新料理。小讲用沙白鱼顶海产结合四季面来炊汤，总铺西讲这内底会当食到酸甘甜的气味。煞尾因阁放出用柑仔蜜干甲红葱头经发的台江平安饼，互人看甲喙脑插插的，有代表新年平安顺遂的含义。以咱遮在地的沙白鱼为主，安尼包括沙白鱼的鱼皮嘛会做起，规只鱼嘛会做起，鱼饼嘛会做起，佮后壁迄个鱼丸代表圆圆满满。过一个台湾的平安年就是安尼，大家当用在地这食材来料理，食咱在地的味。二来是咱会当来学习，为故乡来写歌作曲。咱过一个年其实毋是欠食，是大家欠迄个人情味，欠迄个文化味。头一摆因大家伫古厝大厅食到听人唱歌诗。台南社大台江分校执行长认为，这是文化传承真好的方式。不论是谱出土地声音，也是用料理打造在地特色。因望通继续甲台江十大寮的文化影续传承落去。记者李想台南采访报道。